锵锵三人行，今天我们有吕秋、陆威，还有马家辉。家辉啊，记不记得前几天我们有一次私下聊天啊，就说到这个很多人看完建党伟业之后也充满了建党的热情，主要说的呢就是回到那个年代参与建党伟业，对不对？那么说到这种人呢、啊、有时候啊真得盯着他小心点。为什么呢？因为这些说什么自己看完建党伟业又有这个热情又那个热情，就是搞事分子，你知道吗？最喜欢搞事儿。比方说像吕秋、陆威啊，那看起来不像啊，他看起来非常温柔敦厚。他这是，我跟你讲，他这是什么？他现在搞骗全世界。对对对，连我最生气是他连广东话也搞。我看香港台怎么突然讲广东话？对，香港人嘛，怎么不能搞？我香港人讲广东话不可以吗？没有，因为我认识你那么多年都是就一直说普通话，普通话嘛。对，怎么来抢饭吃？啊，有时候也有一些观众看到我说我怎么也会讲广东话？我去年我香港人，我怎么会讲广东话？对啊，我跟我们家人都是讲广东话。对啊，当然啊，而且还有啊，就是说，就像建党伟业一样，大家不都说嘛，这个电影很好。很有国际主义精神嘛，是不是？这我还没看过哎，你没看过？你看看这演员阵容嘛，我知道，这我完全知道。这演员里面有美国人，有法国人，有新加坡人，那么一堆外国友人不远万里而来，这不是新问题啦。建国伟业的时候，大家啊建已经先是建党伟业，建国大业的时候已经谈论过这个问题，所以它已经不是新问题了，没错，所以就是就不是新问题，而是一个存在的客观现实。对对对，就是我们中国人今天还是很欢迎这种有国际主义精神的友人不远万里而来支援我们的革命大事业。全球化嘛，没办法。其实说起来，很多人还真的不知道，特别在香港一些年轻人哈、以为说，中国共产党建党整个光荣的历史哈、以为就是我们自己炸门自己中国人弄哈，看了那个电影，很多中学还开始去讨论哈。还说原来那时候是有那么多从俄罗斯过来的人，还有欧洲，坦白讲好几个宗教分子，波兰人什么的到处过来哈，而且原来才知道中国这样大革命的背景后面原来有全世界的人民大家一起努力，这叫国际主义精神嘛，西方势力的，有西方势力的，这不叫西方势力，这是当时只适用于现在某些具体情况，这个叫做有普世的价值的精神，因为马克思主义本来就普世价值的东西，对不对？我们要全世界搞革命，你也有啊。我要说的就是他，我跟你讲，他也是不远万里而去，到了利比亚搞事，有图为证。大家看看，还是新华社发的，而且听说不是新华社发的，是新华社记者帮我照的。新华社记者照的，他不敢发，他不敢发。大家看看这是什么？而且还教人家写中文字。这个呢是班加西。你不要乱传呐，这东西我解释。是利比亚的现在的解放军或者反对派的根据地，然后呢，他们后面这是班加西吧，对吧？对对对。然后后面呢，我们看看。一些利比亚人民忽然都会举中文牌了，上面写的我们未来的关系取决于我们当下的关系，就是在告诉中国人民，利比亚要是以后啊他们革命搞成的话，跟咱关系搞得好不好就看我们现在跟他搞得好不好。那吕秋在前面这是个什么角色呢？看起来像是在率领群众。你看我这样的吕秋啊，我来以前我太太就请我一定要跟你问清楚，这个不是恶搞图嘛，因为他看以为是恶搞图。我在做现场报道啊。这叫现场报道吗？这看起来就像很现场报道啊，有点像你帮他们写好牌了，来来我教你们这个中文怎么写、好多人这么讲啊，真的，我把它贴在微博上。首先这个照片是我们的官方同行拍摄的，只不过很可惜我们官方同行当时啊，现在当然是能发了，当时是不能发这种新闻的，他只能自己欣赏一下或做做内参、我以为新华社公开发了是没有没有，人家好心给啊、他发在他的微博上，我转过来而已。然后至于上面的字呢，好多人都信誓旦旦说一定是你教的，利比亚怎么会有人懂中文呢？这点是有可能，确实是没什么人懂，但是呢这帮人呢，后面那帮人都跟中国做了好久好久生意的，这认识的中国人是很多很多的，做生意也不会写那么好的中文。等一下，那边会不会有那个汉孔子学院？我们知道现在到处都有，没有没有。这个其实卡扎菲跟中国的关系不是我们想象当中那么好的，不是亲密。那唐人连那个中餐馆几乎都见不到，就打仗之前都几乎都见不到的，因为其实在当地他不是太欢迎，第一不欢迎外资啊，第二呢对中国人也是一般。但是呢这个呢，好多网友说那里啊在打仗啊，怎么会有电脑呢？怎么会有打印机呢？这些所有的东西是怎么来的呢？我会觉得没错，反正就有阴谋嘛，对对对对，就是一个阴谋在后面。你看，为了响应你的这个号召，
那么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就宣布了，利比亚全国过渡委员会执行局主席马哈茂德吉卜利就是这两天6月21日到22日访华。那么本月7号到9号呢，那么利比亚外长呢欧拜迪才刚刚来过中国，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利比亚政府，就原来那个政府啊，也不知道该怎么讲，现政府嘛，现政府还没到，外长来过中国打过招呼，那么希望我们支持嘛。但是一看吕秋率领的那帮人说，我们未来的关系取决于当下的关系。那人家那个反对派的人也来了，我们中国这两天正在接待呢，是吧？我跟你说，这个反对派这个人是第二号人物嘛。说到他这个名字啊，还特好玩。我还跟我们的很多的这一共才3家嘛，中国同行加起我们，然后说，哎，这个名字到底怎么翻译啊？我们说你们要好好的翻译啊，这个东西我们是以你们新华社为准的，我们不能随便翻译人家的名字啊。会有问题吗？不是，现在终于定下来了，我还记得。大概1个多月前的时候，我们还在还不知道这个人中文名到底叫什么名字，所以我会觉得，哎，事情变化真快，现在终于有了一个中文名了。这个翻译好啊，姓马，跟我姓马，马哈，马哈茂德就不叫姓，而是名，好不好？哎，你说一下这个，你在那儿待了那么久啊，在班加西，你一定也见过这人吧？见过。他是什么样的海龟啊？这是个海龟。什么意思啊？就是当年这个因为意见不合被这个驱逐出境不能再回国的这种知识分子，然后在美国教书，然后现在看到哎呀利比亚这个开始闹革命了，然后就不远万里又从美国抛弃了在美国的教书的职位，大学里的职位，就回去参与革命大业了。回去参与革命大业，建党伟业了，建国大业，建国大业，建国大业。他们不建党，他们也是建国大业。那他们，你觉得他们这帮人，他这个组成，听你这么讲。有点临时拉夫的感觉嘛？你看这人是这是个执行局主席，忽然从美国回来的。哎，其实他应该是这么样来看，我觉得很多事情他都不会什么突然之间外力的关系。这一次的利比亚的事情，其实跟埃及啊、跟突尼斯都是一样的，都应该是内因。其实他们有一批在一直留在利比亚的人，这些人是律师，是一些专业人士。不会英文，好多人还不会英文，但是呢他们有深仇，有很多不满，有一些甚至是深仇大恨，因为家里人无故失踪死亡等等。过去那些年呢，他们一直是零零碎碎在示威，因为过去十年卡扎菲为了跟西方交好嘛，所以他宽松了很多，不像在之前，如果有这些东西，不是坐不坐牢的问题了，那是你活不活得下来的问题。所以他有了这样一个空间，但是很快10年前吧，卫星电视比较蓬勃，所以我做了条新闻说，啊，启蒙的作用不是互联网很贵，对，是半岛电视台，好多10几家，对，好多那个波斯电视台，对，很多，伊朗那家也很多，对，然后就是这些卫星电视让他们看到，哎，隔壁在做这个事情，隔壁在做那个事情，然后人们就出来了，所以惹起当天的这个17号的这个事情是15号有个律师被捕。那个律师已经是第8次被捕，那这个律师我也跟他聊过，但是呢有一点非常有趣的，这些本土派的人呢，参与本土行动的这些人，他们的语言，可能他们的一些经验，包括他们的一些见识，可能就是说你要组成到这个过渡政府里面去作为一个比较重要的位置的话，他缺乏这个能力。那像所以到最后他们的第一把手是原司法部部长嘛，那是一个德高望重的人，你跟当地人说政府人都不好，但这个部长人好像一直还可以，一直没有做过这个伤天害理的事情，他们都可以接受，所以就会有这样的人员。那其他人员因为都是海归很多，那么这个你刚说那段话令我联想到汪精卫，怎么说呢？因为每一次的任何地方啊，几乎古往今来哈，有时候革命容易，我们都了解，革命后找谁来管制那更难，站出来，而且要愿意站出来。对，他说汪精卫清末去刺，不是要刺杀亲王吗？对，杀不到还被人家抓去，几乎把他砍头。亲王没杀他，放他走，放他走。以前跟他讲一句话，我放你走啊，你看着吧，你们革命党整天说革命，你们以后革命成功，你回来告诉我，你们能不能管好这个国家？你们一定做的比我们满洲人更糟糕，所以后来这是亲王跟汪精卫讲。后来他们就找了袁世凯了，对不对？好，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说到利比亚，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中国一向奉行这个不干预他国内政的这样的一个外交原则嘛。嗯、但是问题是，这回搞得有点尴尬。这位，你说利比亚这事儿吗？那现在全世界都觉得这到底谁说了算呢？这两个人命嘛，对吧？大家政治正确都是人民，那就是看你判断谁是人民。所以我们就得看谁代表人民了。那么说到这个代表，当然这个代表也很难讲。比如说像瑞代表、瑞成刚代表先生，我不说话。你别说话，我说我很喜欢他。我今天在这里郑重宣布，我以后授权给他，他以后任何时候访问任何外国政要。他说他代表全中国人民、全世界人民、全亚洲人民，说这三个代表，说别忘了，我后面有授权，起码我那份让他代表了啊，也要代表香港人民，对，也代表香港人民。他去一些场合要举起了，我代表香港人民。然后他心里想，哎，梁文道就我被我代表了，就这样啊。好，那么话说回来啊，这个利比亚这个反对派，他现在在那个班加西那边，那个地方到底是个什么地方呢？我们又有一张图，又是我们这个搞事分子给我们拍回来的，看看当地的内情。哎，这是什么呢？这是女装。其实如果这个革命不是请客吃饭啊，搞这是什么玩意儿？但其实你在中东国家啊，即使是沙特这么保守的地方。卖这种衣服的地方很多很多，其实中东的女性她们是非常的爱美的，这不能穿得上街吧？不能穿上街，但是因为有很多的婚礼啊、聚会啊，女兵之间是要这个相互比美一下的，这个爱美的这个心情嘛。但是如果说到班加西或利比亚的这些女孩子的打扮啊，我觉得她们都挺时尚的，尤其在班加西那些年轻的那些，她不需要穿，很开放，她比较，其实因为利比亚女性的地位在利比亚还是比较高的，至少在法律上规定，他可以开车。沙特你还不能开车，他可以开车，他的工资是同等的。而且你看到领袖元首就知道了嘛，他领袖卡扎菲多奇怪，奇装异服还去整形，你知道吗？你那个皇帝是这样的话，人民一定的嘛？他不是皇帝，他是领袖。他以为自己是皇帝。哎，所谓的平等又是相对的，就是说虽然他们享有了跟男性一样的权利，但是他们跟男性一样都没有很多权利，所以就说是一样没什么权利。对对对，所以很平等。对。不过你说起来，其实阿拉伯世界我发现很有意思，就很多女孩子，比如说一天到晚照着这个面纱，也是分不同的地方。对，也是不同的地方，底下怎么穿的是完全另一回事。比如说，真的，我是。朋友是从伊朗回来，他就跟我说啊，他在伊朗待了很多年，所以说他很尴尬。为什么？人家朋友请他到家里头坐，那这个朋友呢，比如说生了几个女儿，长得都还挺漂亮，身材也好，但问题是在伊朗啊，他平常也都照得比较严，那么不觉得有怎么样，一到家这袍一脱，在家里头啊，他当着外人啊，你说一个外国人男人啊，在家里头就这么脱了，然后底下穿的是什么呢？他说挤进感觉就像内衣一样，然后呢，就几个女儿就围着这个爸爸妈妈，就绕在那坐着跟他一起吃晚饭，他整晚都觉得特难受，说这怎么办？这个眼睛不晓得该看哪好，你知道吗？但是伊朗这样看上去，就是我也听到很多这样的故事，我们同事也去那些家里面，那些女孩子很年轻，家里甚至有的时候还会有酒，虽然他是不禁止喝酒，但是反而在班加西的时候，我们去了那么多家庭啊，他相对来说男女之间还是分开的，就是说有专门接待女兵的这个。接客室有接待男兵的会客室，所以我们的摄影师一直很遗憾，我们的翻译的太太很漂亮，很漂亮，一直听他讲，就是没见过，他不愿意带出来。所以这个波斯人跟这个北非人还是不一样，还是不一样。我像文道说这个，我想起有个美国女作家嘛，前一阵子写一本书，叫她在伊朗教人家读书，读美国的经典，一群女生哈。他们也是暗中去他家，等于捕食了来读好读书，也是说其中一场很动人，也是这样形容，说这几个女孩子啊来他家敲门的时候哈，开门给他们都是黑的，他也面纱什么什么，一进来欢天喜地，然后把衣服一脱掉，把头套一脱掉，全部都是里面他。不上内衣啊，可是完全要形容跟纽约的女孩子年轻听没有分别，没有分别。然后重点在于说，他觉得服装就像我们经常这句话，你就是你穿的衣服，对不对？这服装啊，他们一脱掉，然后一穿上，回复他青春时尚的服装，整个人的性格用的语言也不一样哈。所以我们知道，保守力量限制你的服装，不仅是限制你的外形。
其实限制了你整个思考整个语言哈、嗯、我觉得这个变化很有意思。其实会不会是这样子，比方说在伊朗他因为管得很严，你在大街上，如果我都试过，我有第一次去的时候，我以为待在房间里面没有戴围巾、嗯、然后我去传片子的时候，那人指着我说啊，你没有戴围巾，下次这样我不给你传这个片子，你一定要把头发包起来、哦、所以他们就会很极端，要么就是穿脱下来就很开放、嗯、对。但是比方说在利比亚，在这个问题上，因为他走在大街上是穿牛仔裤、嗯、他也不用、哦、他是穿牛仔裤啊，年轻的小姑娘们可以、嗯、然后包头巾。班加西这样还是整个利比亚的这样？其实迪利波里还要西化、啊、因为有很多的当地人是娶英国人啊，然后娶这些欧洲人做太太啊，蛮多的，因为他是比较、啊、他比较有钱，他外国新娘都是英国的，有钱的人非常有钱，但那些人都在迪利波里啊，那是非常非常有钱的人。就像我们的这个很出名的现在的那个发言人穆萨，他的太太就是英国人、嗯、所以这个是因为他们是一群既得利益者，这个金钱已经是多到我们是难以想象的这样一个地位。但普通来说，他们的打扮就不用很少人真的把面纱弄起来。这个你等一下再跟我们介绍这个利比亚的腐朽生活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想问一下吕秋，这个班加西这个地方啊，作为一个就是反对派的一个根据地，他们这个气氛紧张吗？比如说会不会总是担心有天哪天政府军反扑过来或者怎么样？我觉得可能很多的中东人都有个天性，就是管他呢，我觉得做好我、嗯、过好我现在这个日子。非洲人也是有一些这样的天性，但其实真正在利比亚的话，你不觉得他跟非洲有太大的关系？真正的黑非洲人是几乎很少很少，大部分还是中东人嘛、嗯、他北非阿拉伯世界，对对对，阿拉伯还是阿拉伯世界、嗯、我会觉得其实这个地方让我印象深刻，就像刚才你说怎么样来管这个国家。他们的人虽然就是公民社会也好，或者什么民间组织也好，以前是不被允许的，他可以那么快的就一下子就出来了。我走的时候报纸已经有了55家啊，就马上新办的，对，全是新办，以前不能办报纸吗？忽然就55家报，对啊对啊，就两三个月就55家报纸，然后你就看着那些小朋友、中学生、高中生办了一份杂志拿出来给我看，哎呀，这个封面设计我觉得好用心哦，还很有意思。但当然它就一两张纸了，两个星期出一份，嗯、但人家也就是很快速的可以去来做这些事情、嗯。这好像是一个天性，好像是本来大家就喜欢干这样的事，对对，不让他干一下放开，然后英文我就说。你们英文怎么那么流利啊？虽然有一点点口音，但很流利。他看电影啊，看那个看电影学啊。对，特别现在的科技嘛，因为特别你刚说这种情况，又像让我们想到明初，对不对？也是报纸多得不得了，书报纸哈，也是两三个月内几十倍的出现哈。其实现在更容易嘛，每个人家里，我们是每个人家里，在那边不一定了，可是至少能够找到印表机 printer 的打印机哈。要出这个一两页的革命刊物，有部电脑太简单的事情。可是我倒是刚忘记还有讲说，我们说刚说到那个那边的中东的女孩子哈，戴面纱，穿的还是比较喜欢保守。对，因为我突然想起一个经验，我当时哈，我是乡巴佬，第一次去那边看到，去利比亚不去中东啊，去不同的国家，看到我本来也以为那些面纱头套一定是全黑的嘛，他们很好玩的，就算这么保守，也要互相比拼，这黑面纱旁边挂冰都不一样，那真的。人家如果去沙特，那可是有什么酷奇？对，然后全部选那个，然后他们弄在好四围的地方，就像闻到那个有时候那个袖口那个扣哈，袖扣对，那个一点点的一个钻石、黄金什么。我没什么钻石黄金。但是这一点我就觉得，利比亚因为虽然它是人均 GDP 是在非洲最高的，甚至比三小人比中国差不多会更高吧，但是他们的民众的生活就普通。民众生活还是比较一般的，但是呢，还好有我们中国制造的东西。所以你去看那些晚装啊、时装啊，都中国的，中国制造的，但是呢，跟国际就很时尚的，所以让他们拿着那个电话，除了好像某一个牌子的那个就没有山寨的，其他都是。他们说那个牌子的山寨的话，好像我们还做不出来，所以他们信不过。但所有的东西都是跟我们用的东西一模一样的。所以说班加西，你就从来不觉得它紧张，反而觉得就好像市面上很平静。
唯一的紧张我感觉到一次是终于有一天就有一天发生了汽车炸弹，那没期待了好久，因为天天记者的本性出来，唯恐天下不乱，他们天天开枪呢不是什么事情，就发泄一下啊，庆祝一下就等等等等就开，甚至发那种打炮也会发，就很开心。但是终于有一天汽车爆炸了，那汽车爆炸他们说没事情，但你很明显的感受到星期五大家祈祷的时候他就检查得很严，但是虽然他检查得很严，但大家好像也挺配合的，这点我就觉得很可能是因为现在他们有共同的敌人，所以呢街上没有警察，没有交通灯，大家都可以很有秩序。哎，对，他这个地方是不是因为他反对派啊，他这个政府还没正式成立，会不会有一点无政府状态？其实所有的，像你刚才讲，没警察，对对对，没交通灯，那秩序所有的临时过渡政府的这些人，可以说都是义工，都是志愿者。你跑到除了班加西，我去其他的城市，就是一些大学教授啊、工程师啊，大家就主动的站出来说：“来，我来帮你们协调点事情啊。”那班加西好点。还有点钱，可能就一个月还有一两百块钱，就人民币大概1000多啊这样子，但别的地方一分钱都没有的，那大家就是先这么在干着，都是自愿。然后有时候我觉得蛮尴尬的哈，因为整个事情在利比亚发生的事情哈，我们一直全世界都在看着等着卡扎菲倒台，他就是不下来，然后还组了一个什么过渡过什么渡，他都没下来，一直等他下来又没有。那是需要的，我现在觉得其实他是需要你。一个是逼迫他，你要取得这个国际社会的支持，包括民众的支持。美军去轰炸他，对，闻到以前说的。哎，那个不是美军轰哦，那是北约。啊，对，北约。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还站出来，我觉得他打不死。